老年人咳嗽老不好怎么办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刘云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其实咳嗽这就是比较大的一个话题了。慢性咳嗽一般如果是8周以上的话，就诊断慢性咳嗽。其实慢性咳嗽的话，所涉及到的问题比较多了。首先一个的话是先要排除做胸部 CT， 明确肺部有没有器质性的病变。如果是比如说肺部肿瘤了，或者是有肺炎了，或者是有肺间质纤维化这一类疾病，肯定会引起长期的慢性咳嗽。除此之外呢，病人还有没有这种长期吸烟的病史，有没有合并慢阻肺或者是哮喘，这些也可以导致长期的慢性咳嗽。如果都没有这些慢性病，肺部影像学也完全正常的时候，咱们对于这种慢性咳嗽其实还是不能随便滥用抗生素的，需要到医院进一步查原因。大多数的慢性咳嗽可能跟过敏有关系，其次还有一些是药物性的咳嗽，比如我们常吃的 ACEI 类的降血压的药物可能会引起长期的慢性咳嗽。还有一类患者可能是因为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，这些的话都需要到医院来进一步明确咳嗽的原因，尽量避免自己在家长期使用抗生素导致耐药性的产生，而且不治病。